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文史风云，我是小莫。三国时代，孔明和司马懿展开了多次对决，虽然我们都知道最后的结果是司马懿赢了，但并不代表他就更强。其实孔明有一次绝佳的取胜机会，那就是上方谷火烧魏军，可惜突然下起的大雨浇灭了山火，司马懿也得以逃脱。但是令人不解的是，即使天降大雨，孔明为何不将司马懿困死在上方谷呢？司马懿在应对蜀军的时候很有心得，他知道蜀道艰难，所以粮草运输是很大的问题，所以这是蜀军最大的短处。蜀军前三次北伐均因为粮草问题而没有坚持到最后，只能匆匆撤退。为此，诸葛亮也是花费了巨大的心思，终于在第四次出征之际造出了一种叫做木牛的运输工具。自打有了木牛流马，蜀军在战场上总能占据着优势，所以司马懿对此十分忌惮，想要除之而后快。孔明正是利用了他这种心理，放出假情报，宣称蜀军的木牛运输队正集结在上方谷，要在这里建一个大粮仓。司马懿听到了这个消息之后非常兴奋，连夜点齐兵马前来劫营，不料却中了埋伏，谷中只有易燃的干草而没有粮食。等魏军进入谷内，蜀军就点燃了干草，整个山谷都燃烧了起来。司马懿本以为就要死在这儿了，甚至想拔剑自我解决，可就在这时天降大雨，顷刻间就浇灭了山火，所以很多人都说是大雨救了司马懿的命，其实并非如此。即使是雨水将火熄灭，也是没办法逃跑的，因为蜀军可以趁机包围山谷，堵住出口，然后在山上往下放箭，就像当初猎杀张合那样。可是诸葛亮并没有这么做，这就是因为当时诸葛亮的心已经死了，哪里还有心思组织包围和进攻呢？因为古人都是很迷信的，即使是聪慧的孔明也不能例外。所谓谋事在人，成事在天，他已经做好了所有的谋划，看似天衣无缝，可最后还是没能成功。这在他看来是上天不让司马懿死，殊不知这其实是很自然的现象。山谷中气流不畅，可山火一起，谷地热空气上升，再与山顶的冷空气相遇，于是就形成了降水，这其实是一种对流雨。可是当时的古人根本就不懂这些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